第一题解联立方程式，第一小题 ，x 加二 y 等于一，二 x 减 y 等于十二。好，上面式子是第一式，下面是第二式。那我们将第二式乘以两倍，可得到4 x 减二 y 等于24。这个我们当作是第三个式子。那现在请你将第一式跟第三式做比较。第一式是加二 y， 第三式是减二 y， 所以我们将这两个式子相加，可得 x 加4 x 是5 x。加2 y 减2 y 抵消掉，一加二十四等于25，所以我们得到 x 等于5。那将 x 等于5代入第一式，可得5加2 y 等于1，所以2 y 等于负4，因此 y 等于负2。所以我们得到这一题联立方程式的解为。x 等于5 y 等于负2。好，这是第一小题。接着我们看第二题。x 加 y 等于 3， 这是第一式。2x 加 2y 等于 7， 这是第二式。我们将第一式乘以两倍，可得 2x 加 2y 等于 6， 假设这是第三式，那第二式跟第三式做比较，所以我们将第二式扣掉第三式， 2x 减 2x 0， 2y 减 2y 0， 所以等号左边是0， 7减6是1。那很明显的左右两边是不相等的，产生矛盾，所以这一题答案是无解。好，这是第二题。接着我们看第三题 ，x 减 2y 等于 3， 我们把这个当第一式 ，2x 减 4y 等于 6， 这当第二式。接着将第一式乘以两倍，可得到 2x 减 4y 等于 6。这是第三式，那我们可以比较一下第二式跟第三式。比较后我们可以知道，第二式会等于第三式，所以这两个式子是相同的，因此这个方程式联立方程式的解是无限多组解。好，以上这是第一小题，第一题的三个部分。接着我们看第二题，请你判断下列联立方程式的几何意义。我们刚才第一题是在算解的种类，包含恰有一解、无解、无限多组解。那现在我们要探讨的几何意义是指这两个直线方程式，它们在坐标平面上是呈现何种的图形。好，一样第一题，第一小题 ,x 加 2y 等于 1， 这是第一式。2x 加 4y 等于 2， 这是第二式。接着我们将第一式乘两倍，可以得到 2x 加 4y 等于 2。这是第三式，那请你比较一下第二式跟第三式，我们发现第二式等于第三式，所以它们是属于无限多组解。但这边同学，请你特别注意，它不是在问你解的种类，而是问你两直线方程式的图形，所以这两个是两线重合。所以这边再次强调，问你解的种类才是回答无限多组解。
那这边是问几何意义，所以是两条直线重合。好，这是第一小题。第二小题 ,3x 减 y 等于 2, 这是第一式。2x 加 y 等于 8, 这是第二式。两式直接相加 ,1 加 2,5x 等于 10, 所以我们得到 x 等于 2, 代入第二式。因此我们可以得到2乘 2,4 加 y 会等于 8, 所以 y 等于是，因此我们可以得到 x 等于 2，y 等于 4， 所以两直线交一点，那这一点也就是24。好，这是第二题。接着第三题 ,x 减 y 等于 7, 这是第一式。4x 减 4y 等于 5, 这是第二式。我们将第一式乘以4倍，可以得到 4x 减 4y 等于 28, 这是第三式。比较2跟 3, 我们利用2减 3,4x 减 4x 抵消，负 4y 减负 4y 0，5 减 28， 负 23， 所以很明显的左右两边实际上是不相等的，因此这在解上面是属于无解，那它的几何意义是属于两线平行。好，以上是第二题的三个小题。接着我们看到第三题，第一小题，已知点 P 坐标是一，直线 L 5x 减 12y 加5等于0，是求点 P 到直线 L 的距离。首先我们带出公式一下， P 点坐标假设是 x 0 y 0，直线 L 的方程式为ax 加 by 加 c 等于 0, 则 p 点到 l 的距离等于 分母根号 x 跟 y 前面的数字，也就是 a 跟 v,a 平加 v 平，分子请你将 x 0带到 x,y 0带到直线方程式的 y, 所以它会得到 ax 0加 v 倍的 y 0再加 c, 然后请你记得这个值在计算的时候有可能产生0或是步数，所以我们要加绝对值。OK, 好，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来看第一小题。DP 到 L 的距离等于根号5平加负12平，分子将 P 点41代入5乘420 y 代1 12减乘以1，所以是减12再加5，取绝对值5平25负十二平一百四十四，相加一六九，开根号十三，二十减十二，八加五也是十三，所以约分一。好，第一小题 ，P 点到直线 L 的距离为一。第二小题，已知点 P 坐标一二，直线 L 三 x 减四 y 加 k 等于零，若点 P 到直线 L 的距离为二，请你求 k 的值。好，根据题目意思 ,P 到 L 的距离等于 2, 所以我们套用公式。分母的部分根号 ,3 平加负4平。
分子将 P 点带入 ，x 大于三乘一是三 ，y 大于四乘二八，所以减八加 k。同样的，请你取绝对值，会等于二。那分母的部分，请你先心算一下，这是五，三三九，四四十六，根号二十五等于五，所以乘过来，因此我们化简 ，k。加三减八，所以还有减五的绝对值会等于五乘过来五二十，去绝对值产生正负号，所以 k 减五会等于正负十，因此 k 等于一项五加减十，所以我们得到 k 等于十五或者是负五。好，所以第二小题 k 值为十五或负五。第四题，已知两条平行直线 L1 跟 L2， 则直线 L1 到 L2 的距离。首先，我们先观察 L1 的直线方程式是 3x 加 2y，L2 的直线方程式是 6x 加 4y， 这两个系数是不相等的，所以我们将第一式 L1 先乘上两倍，所以可以得到 6x。加 4y 减10等于0。好，这是新的 L1 方程式。那现在再来跟 L2 做比较，所以我们可以带点到直线，带直线到直线两线的距离 L1 到 L2。同样的分母也一样，根号六平加四平，那将两个 c 值带入计算 ，L1 的 c 值是负十 ，L2 的 c 值是十六，所以负十减掉十六，取绝对值，因此分母六六三十六，四四十六，根号五十二，所以是二根号十三。负十减十六，负二十六，取绝对值，所以答案二十六。所以约分根号十三分之十三，有理化，答案等于根号十三。好，第一小题答案根号十三。第二题，已知直线 L 三 x 减四 y 加五等于零，若直线 m 平行 L 且距离为二，则直线 n 的方程式为何？首先假设 n 的方程式为 3x 减 4y 加 k 等于 0， 因为两条直线平行，所以我们带两平行线间的距离公式，根号3平加上负4平，分子的部分 k 减5取绝对值会等于二，化简分母三三九四十六根号二十五，所以等于五，一项相乘，因此我们可以得到 k 减五的绝对值会等于十，所以 k 减五等于正负十，因此 k 等于五加减十，所以最后得到 k 等于十五。或负五，那同学不要忘了 ，k 是我们假设的，请记得带回直线 n 方程式。所以我们可以得到两条，第一个三 x 减四 y 加十五等于零，或三 x 减四 y 减五等于零。好，以上是第二小题答案。第五题，请是在坐标平面上画出二元一次不等式的图形。
一小题 ,3x 减 2y 加6小于0。在画不等式的时候，我们首先先求出它们的直线方程式。所以第一小题，首先请你先画 3x 减 2y 加6等于0这条直线方程式。当 x 等于0的时候， y 等于3。当 y 等于0的时候， x 等于负2。所以我们可以得到两个点坐标03以及负20。好，请你在坐标平面上描绘出这两个点03以及负20。好，那在画图之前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不等式。它是没有包含等号的，未包含等号，所以在画图的时候，请你记得先标注一下，它需要画虚线。好，那接着画好虚线之后，我们就要来判断小于零，我应该选在这条虚线的哪一侧。那首先我们利用原点这个点坐标来做判断，请你将00带入 3x 减 2y 加6，我们可以得到0减0加6等于6，它是大于0的。所以00这个点，它算出来这个位置是属于正的。那因此，我今天要找小于零，所以也就是在线的另外一侧是负的。好，所以我们最后，请你拿出荧光笔，我们将这一侧，请你画起来。好，以上就是第一小题的答案。第二题。x 减 2y 减4大于等于0，所以首先我们先画出 x 减 2y 减4等于0这条直线。当 x 等于0的时候， y 等于负2；当 y 等于0的时候， x 等于4，所以我们得到两个点坐标0、负2以及4、0。那在画线之前，请你先判断一下，我应该画实线还是虚线。这个不等式有包含等号，所以在画图的时候，请你记得它要画实线。好，接着请你将0、负2以及4、0标在坐标平面上。我们要画的是实线。那现在请你将原点00带入 x 减 2y 减 4， 所以我们可以得到0减0减4等于负4小于0。所以原点这个点算出来的答案是属于小于0负区间。那我们题目要找的是大于等于0，所以线的另外一侧就是正的。因此请你拿出荧光笔，线的右下方这一侧是属于正区间。好，以上就是第二小题的答案。第六题是在下方坐标平面上画出二元一次联立不等式的图形。2x 减 y 减4大于0， x 加 y 减5小于0。同样的画图之前，我们先判断我们待会画的线应该是实线还是虚线。第一个不等式只有大于0，所以它要画出虚线。第二个不等式小于等于0，所以它要画实线。好，所以第一题一个 2x 减 y 减4等于0，
当 x 等于0 y 等于负4，当 y 等于0 x 等于2，所以我们得到两个坐标点0负4以及20。好，第一条我要画的是虚线，接着第二条 x 加 y 减5等于0。当 x 等于0 y 等于5，当 y 等于0 x 等于5，所以我们得到两个点0550。那请你将这两个点做连线，那这个有包含等号，所以在画图上请你画实线。为了避免判断错误，请你将直线方程式写在坐标平面上，所以虚线这一条是 2x-y-4 等于0，实线的这一条是 x+y-5 等于0。那现在请你将原点00分别带入这两个式子里面，所以0-0-4等于负4小于0，所以这一点对虚线而言是属于负方向的，对虚线而言它是属于负方向负区间，所以我要的是正区间这个区块，我要的是正区间这个区块，所以第一个不等式，我要的是这个区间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第二个，00带入，因此得到0+0-5等于负5。同样的，它也是小于0，所以00对这个区间是属于负的。所以线的另外一边是正的。OK， 老师把实线用红色来标记，你们比较不会搞混。好，因此第二条线它要找小于等于0的地方，那一样请你拿出另外一支荧光笔，它要找小于等于0的地方，所以我们画出来的区块是属于这样子。那因此两个荧光笔的颜色重叠的地方就是我们主要的答案。好，所以因此两个重叠的地方实际上红色区块为我们的答案。好，红色区域为不等式的解区域。以上是第六题的答案。第七题，坐标平面上一直线 LX+3Y-1等于0与原点 O00， 试判断下列各点与 O 点在直线 L 的同侧或异侧。首先我们将原点先带入，x+3y-1可以得到0+0-1等于负1，它是小于0的，
所以原点零零带入这条直线，我们可以得到它的值是负一。那接着我们来看第一小题 ，P 点坐标二三，同样的带入 x 加三 y 减一，所以我们可以得到二加三三九减掉一，所以答案等于十大于零。因此零零带入得到负的 ，P 点二三带入得到正的，所以很明显的我们可以得知 O 点与 P 点。在 L 的翼侧，以上是第一小题。第二小题，同样的 Q 点坐标三负五，带入 x 加三 y 减一，可得三。加上三乘五负十五，再减一，等于负十三，小于零。O 点零零带入是负的 ，Q 点三负五带入也是负的，因此 O 点与 Q 点在 L 的同侧。好，以上是第二个小题。第八题，坐标平面上直线 L 2 x 减 y 加一等于零，与 A 点三三四九。第一小题，若点 Q H E 与 A 点在 L 的翼侧，是求 H 的范围。首先 ，A 点坐标。带入2 x 减 y 加一，可以得到236减掉 y 带三加一，所以等于四大于零。所以我们看第一个 ，Q 点跟 A 点是在 L 的翼侧，因此将 Q 点 H 一带入。2 x 减 y 加一，我们可以得到2 h 减一加一，因为是翼侧，所以这边要小于零，所以我们得到2 h 小于零，所以 h 要小于零。好，这是第一小题答案。第二小题，点 P 5 k 与点 A 在直线 L 同侧。同样的，我们将 P 点5 k 带入2 x 减 y 加一，可得250减掉 k 加一，因为是同侧，所以要大于零。化简 k 小于11。以上是第二小题答案。第九题，坐标平面上有 A 点二三、V 点四一两点四求。第一小题，若 A、B 两点在直线 L n x 减 y 加二等于零的同侧，则 n 的范围为何？第二小题，若 A、B 两点在直线 n 二 x 减 y 加 k 等于零的翼侧。则 k 的范围为何？首先，我们看到第一小题 ，A、B 两点皆带入 n x 减 y 加二，所以二三带入二 n。减三加二，以及 V 点带入四 n 减一加二，那将这两个式子相乘，
因为两个是同侧，所以不是同正就是同负。那因此，不论同正或同负，两个值相乘一定是大于零。好，化简。2n 减3加2，所以是 2n 减1乘以括号 4n 加1大于0。在数线上取出这两个值，一个是二分之一，一个是负四分之一。当 n 等于负四分之一的时候，以及二分之一的时候，会让这个式子等于零。那我们今天要取的是大于零，所以从数线的最右边开始排，正、负、正。因此，请你找出正区间答案。那因为它没有包含等号，所以在这两点我们画个空心，圈起来画空心，所以我们可以得到最后解的范围为 x 小于负四分之一或 x 大于二分之一。好，以上是第一小题答案。接着第二小题，将 AB 两点带到直线 n， 因此 A 点23带入224。4减3加 K， 以及 V 点41带入428减1加 K， 那因为是异侧，所以会产生一正一负的答案。那不管是哪一个为正，另外一个为负，则这两个数相乘一定是小于零。好，乘开化简。更正，是 K 化简就好， K 加1乘以 K 加7小于0。所以在数线上取出这两个值，那当然这两个值会使得这个式子等于0，而我们不是要找等于0，我们要找的是不等式小于0的区间。所以两个值，一个是负7，一个是负1。那因此，请你标出正负区间，从右边开始，正、负、正。那我要找小于零的区间，所以是负7跟负1之间。同样的，没有涵盖等号，所以这一题的答案为 x 大于负7，小于负1。好，以上是第二题答案。接着我们看第十题，是用不等式表示蓝色阴影区域的图形。第一小题我们看一下，蓝色线它是一条水平线，通过零五，所以水平线的方程式是 y 等于5。那接着蓝色区域是在5的下方，且蓝色线为实线，这一条线是实线。因此实线所以有含等号，且在5的下方，所以第一小题很明显的 y 小于等于5。第二题，
首先我们先看虚线 N 这条直线 ，N 通过03负20，03代表的是 Y 截距等于3，负20代表 X 截距等于负2，所以根据截距式的直线方程式为负二分之 x 加上三分之 y 会等于一，同时乘以六倍，所以是负三 x 加二 y 等于六，化简，所以是三 x 减二 y 加六等于零。那我们取原点零零来判断。蓝色的区域是在正区间还是负区间，因此可以得到零减零加六等于六，它是大于零的，所以对原点而言，原点在 n 的正区间，所以 n 这条直线的不等式为三 x 减二 y 加六大于零，好，这是第一个不等式。接着我们看第二个，二零代表 x 截距为二，零一代表 y 截距为一，所以根据截距式的方程式指一分之 x 加上二分之 y 会等于一，所以乘两倍，二 x 加 y 等于二，所以二 x 加 y 减二等于零。那一样将零零带入，所以是零加零减二。等于负二小于零，因此原点对 JL 线而言，它是属于负区间，所以我们可以得到不等式为二 x 加 y 减二小于零。那因为它有包含等号，所以同学记得将等号加上去，所以这是第二个。所以最后由一二，我们可以得。联立的不等式为三 x 减二 y 加六大于零，以及 x 加二 y 减二小于等于零。好，以上这是第二小题的答案。